大家好，我是 Kason，今天要来介绍的是 Echo 海星轴。这是 Echo 海绵宝宝系列键盘上搭的轴体，也有单独卖轴，也是康能特代工的。价格跟 CS 果冻系列一样，是45颗55块人民币，折合台币1颗大概5块多。压力参数跟行程都跟果冻黑一样，初始40克，触发位置在 1.9 毫米，50克。触底60克，总行程4毫米。不过材质的话，就从果冻系列的 PC 透明尼龙，PC 透明底壳改成了尼龙的底壳，不透明的。而配色的话，这个它是派大星配色，紫色底壳，绿色轴心，粉红色透明的 PC 上盖。不过上下盖的固定方式跟果冻系列不一样，果冻系列是4角卡扣，而这个则是大卡扣。果冻系列跟这一个的手感差别的话，都会有一点点的摩擦声跟弹片音，不过这一个海星轴好像比较没有弹簧音，触底跟回弹声音，果冻黑会比较清脆。海星轴则会比较浑厚一点，个人会比较喜欢海星轴的声音，把它拆开看看。润滑方案的话，跟果冻系列一样，是轴心跟小角会有干磨润滑的痕迹，而轴心跟果冻系列一样凸出来一点点，不过应该也不是轴心触底啦。弹簧则是改成了双段弹簧，一样是22毫米加长。这个因为我只有1颗啦，所以我就没有后润它了。后润起来应该不会比果冻，应该至少也会跟果冻系列差不多吧。所以如果自己会润滑的话，这个还是蛮适合购买的。